上老大真的回来了吗？刚刚我们在平度家不是都听到了吗？他们只说老大做了个大饺子。哎，别啰嗦，快点，老大做了饺子难道不带回来吃吗？老大给我留点。谁在叫我？对了，得给那两个家伙留一点。别躲了，发现你了。哎呦，太感动了，老大果然没有忘记我们。太好吃了，好吃。可恶的年兽居然还会调虎离山之计，幸好芒种精灵正好吃饱醒了，竟然把厨房搞得一团糟，等下就去找年兽算账。糟了，芒种噎住了。早告诉你们不要边吃东西边玩。对不起。好了，吐出来了。我再也不边吃东西边玩了。立秋，你推演一下年兽在哪里。这次一定要抓住年兽。知秋。如果徐老师在就好了，我就有鸡蛋有美食吃了，也不知道徐老师怎么样了。你们干嘛去？发现年兽了，这次绝对要把他抓回来。年兽，我也去。肉馅儿，记住了，刚才的饺子不是咱们吃的。不，没给老大留，老大会把我的屁股打开花的。可恶的小偷，别让我知道是谁，敢偷吃我年兽的饺子，气死我了。好像是老大。老大，快醒醒，快醒醒。是谁抓我？谁用水泼我？怎么脸还有点疼？低声。老大，不，我不是。别想偷懒，赶紧过来挖灶生火包饺子了。上次的饺子没了，这次我要包一个超级大饺子。这里就是了蓝小麦基地了，年兽不会藏在麦田里吧？推演不会错的，年兽就在附近。那边有怪兽嘞。真的耶，过去看看，拍个照。还要找年兽呢。嘿，
这可是我好不容易弄回来的面团包的饺子。老大威武，老大最强。太好了，只吃一口就恢复了不少能量。是年兽他们。讨厌的精灵，巨灵掌强化！速度好快！杰奇加油！别躲呀，想玩打地鼠吗？好吃，手艺不错。那是我的饺子。还我饺子！漫天秋叶。到点了，睡觉去。这就跑了。行，耳边，快闪开！够了哈！每次都是你坏我好事，吃我一拳！连收带送，快快快，再快点！忙忙忙，再忙点！这家伙好快呀！左手，右腿，得用他智慧才行。屁股，脑袋，以形换影。还有谁？天寒地冻，隐形幻影，不逃！啊，每次都慢一步，下次我一定早点。年兽怎么一下变强了？徐老师说过了，越往后接近年关，年兽就越强大。何况这次他还吃了补充能量的东西。哎，真可惜，还是让年兽跑了。老大，老大，你没事吧？你们跑哪里去了？地兽不知道躲哪里去了。就我忠心耿耿跟着老大，很好，我们再去讨些新鲜的面团，回去继续包饺子吃。好呀好呀，多准备点，还不知道下个节气有没有好吃。等地兽回来，我要这懒虫好看。睡觉觉，乖宝宝。芒种，宋·陆游。时雨急芒种，四野皆插秧，家家麦饭美，处处菱歌长。芒种时节，有些地方会用新麦面捏成五谷六畜、瓜果蔬菜等形状，然后用蔬菜汁染上颜色蒸熟，祈求五谷丰登、平安喜乐。芒种前后是梅子成熟的季节。当梅子味道酸涩，人们就有了煮梅的习俗。人们将梅子与甘草、山楂、冰糖一同煮，做成了广受欢迎的饮品酸梅汤。嗨，小朋友们，有关芒种的知识点记住了吗？再见。